大家好，我是妇产科医师侯之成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大树药局邱安杰药师。今天来跟大家讨论一个非常普遍，但是又很难启齿的问题，也就是漏尿的困扰。大概35岁以上的女生有1/4左右会遇到漏尿的困扰。但是呢，她们又很难启齿，所以就不敢去找医生或者是药师。对啊，我在药局也常遇到年约30几岁的女性，她们在帮小孩选购尿布，或者是帮家中长辈选购纸尿裤的时候，才发现有这种专为漏尿设计的棉垫。他们会在货架面前徘徊很久，才会来跟我们询问。其实啊，很多消费者都忽略掉了自己漏尿的困扰。往往是在帮家人选购其他产品的时候，才开始意识到要注意自己的漏尿问题咯。漏尿原因其实有很多种，主要有3大主因。第一就是产后妈妈，她们因为生产之后导致的骨盆腔松弛；再来，第二就是更年期女性，她们因为荷尔蒙不够了，导致她们的组织老化而产生松弛的现象；再来，有些女生呢，她们很常拿重物，或者是她们运动错误而导致骨盆腔松弛的现象。那面对漏尿困扰，医生要怎么建议大家呢？其实，在我的诊间，我发现很多女生她们都拿错产品来面对漏尿的现象。她们常常拿卫生棉来对付漏尿情形，其实那是错的，因为卫生棉主要设计来吸收一些浓稠的经血。尿液是液态的，应该选择一个漏尿专用吸水棉，它不同棉片设计才可以有效面对漏尿的问题。对啊，我也常遇到客人反映，如果他们是使用卫生棉来对付漏尿困扰的时候，会一直觉得很闷，而且不舒服。所以我就介绍他们使用吸水棉啊，因为它的瞬间吸收力比较好，它比卫生棉有2倍以上的吸收力哦。重点是它也可以长时间维持干爽舒适，还有它有除臭抑菌的效果，可以避免异味的产生哦。抑菌功能真的很重要哦，很多女生她们都忘了更换吸水棉或是棉片，而导致细菌的滋生、私密处的瘙痒的现象。所以选择一个有抑菌功能的吸水棉，它就可以有效减少细菌的感染。选择正确的产品，才可以有效的解决问题。我们今天要跟大家介绍的是护得住吸水棉。护得住，它是专门针对轻微漏尿所设计的产品，它有超薄的吸水专用棉体，吸收力好，不会回渗，而且可以长时间的维持干爽舒适哦。再来，它有24小时除臭，99.9%的抑菌效果。不少客人跟我回馈说，护得住除臭效果非常好，不像以前使用卫生棉，都会怕旁边的人闻到尿骚味而觉得很糗。再来，它还有一个很贴心的小翅膀设计，不管怎么动都不会移位，也不用担心侧漏哦。在这边还要跟大家讲一个好消息，现在护得住的官网也可以免费索取试用包哦，而且直接就会寄到你家。现在我们就透过2个小实验，让大家眼见为凭护得住吸水棉跟卫生棉的差异。那首先，我们就先把吸水棉跟卫生棉同时放到烧杯里，计时30秒。哇，吸水棉完全把液体吸收了耶！卫生棉反而都一直滴水。那接下来我们来进行干爽度测试。那我们就把液体同时倒到2个棉垫上面，数到3哦，1、2、3。哇，卫生棉上面的卫生纸是湿的。吸水棉的卫生纸几乎没有水渍哎！哇，吸水棉摸起来超干爽的哎！我试试看，真的哎，好干爽哦！对啊，所以可以想象，实际上如果遇到漏尿困扰的时候，护得住吸水棉比卫生棉它的干爽度跟吸收度都好很多哦。那护得住一共有4种不同的尺寸，我们请医师来跟我们介绍如何使用吧。好，我们一般人的尿量大概是150cc 左右。如果你平常的漏尿量比较大的话，我就会建议你用紫色系列，它是28公分跟35公分。但是如果你平常漏尿量比较少的话，我就会建议你用粉色系列，它是19公分跟23公分。今天很开心可以跟洪医师一起分享有关女性的漏尿卫教知识，希望以后大家在遇到漏尿困扰的时候，不要害羞，向专业人士询问，挑选正确而且专门针对漏尿设计的吸水棉产品，才可以享有更好的生活品质哦。我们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就下次见喽，拜拜。